经常有姐妹问我控制体重的时候都吃什么，我跟你们说，我已经很久没有吃到这么香的全麦吐司了。这是顽铁星星他们家新出的西梅吐司，就是它这里面添加了细莓颗粒。我这个是可可味的，很浓郁的可可香，面包体超级的松软，特别好吃。吃着吃着能吃到西梅的那个果肉，就是有点酸酸那种果肉。它这个巧克力味的是那种很浓郁的可可味，不是那种甜腻的巧克力味。